总是要等到睡觉前才知道功课只错了一点点，总是要等到考试以后才知道该念的书都没有念，一寸光阴一寸金，老师说过寸金难买寸光阴，问好方式是不一样的。有吗？有啊，好像志玲哥哥，我每次看到他我大概会讲阿巴卡巴，但是你就不同，我每次见到你我都问你说 Durian Sada、Sada Sada。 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思忘不了，为了你来的我让我心跳，车马奔腾共享人世繁华，对酒当歌唱出心中喜悦，轰轰烈烈把我们青春年华，对酒出发我的香香茶茶，车马奔腾共享人世繁华，对酒当歌唱出心中喜悦，轰轰烈烈把我青春年华。台湾的原住民很喜欢这个自己围在一起这个有这个萤火，然后弹吉他唱歌，然后这个即兴的创作，那这首歌就在这样的一个状态底下所产生的这首歌曲，所以跟这个在都市里面的生活不是很相同，然后写出来的歌也不是很不是就是怎么讲这个感觉会不一样，那我们就来听听看在这个萤火会当中年轻人所写的歌会变成是怎么样的。地老天荒，天荒地老天荒，天荒天荒。台湾有一个非常有名的路叫做中山北路，那有一首台语歌就叫做中山北路走七遍，所以呢我们还是比较厉害，忠孝东路走九遍，然后呢其实忠孝东路非常长，一共有六段还是七段忘记了几段了，你自己路是不是应该就九段，沙都都啊迪哥阿巴里马嗯哦六段，这个忠孝东路一共有六段很长，很长，对，所以走九遍是非常辛苦的，建议大家走五遍就好。脚底下踏着曾经你我的点点，我从日走到夜，心从灰跳到黑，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窗户不是人潮搜寻你的脸，有人走的匆忙，有人爱的甜美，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